大家早上好，感谢大家收看 Go Max 每日财经快讯。今天是2月2号，星期二，日子非常好，三连二。那么我是 Jackie。前两天呢，我们都知道大家关注散户收割啊机构的事情，那么也是纷纷把机构啊逼上了天台，机构呢暴跌啊，这个资产暴跌50%，甚至有的机构暴跌70%。那最近呢，散户又把目光呢盯到了白银市场上，白银呢在周一的价格大幅上涨之后呢，目前的价格呢稳定在28.5块左右。那么我们也有客户呢大量买入，那么基本上实现了短期的小型的财富自由。所以说呢，在资本市场上，我们需要关注的呢就是最新的资金变化情况。以前呢我们是跟着机构走，但现在呢我们发现所谓的意见领袖 KOL， 那么他们在媒体目前非常发达的状况下呢，所给大家起到的引导作用也非常的猛烈啊，效果非常好。其背后的逻辑非常简单，就是人非常多啊。比方说一个 KOL， 他后面呢有1000个或者是10000个跟随者，那么每人拿出10000美金或者10000澳币来投资，那么背后的资金呢就已经是超过上亿的资金。过去呢，我们常开玩笑，3CW 在墨尔本做广播的时候呢 ，GoMax 如果是在当天的早上广播给到大家提示，某一只股票可能最近表现会不错，那么当天呢股价大概率呢都会有小幅的上涨。其背后也是因为我们在澳洲地区呢，后面有成千上万的华人朋友，那么还有一些老外的投资者，每人可能只投10000-20000澳币，那么10000人下来呢，也是1到2亿的澳币的资金额。所以说呢，散户的力量在目前新媒体非常发达的背景下呢，其力量是不可忽视的。那么今天下午呢，也有一则非常重要的消息，也是下午2点半，澳联储可能会发表利率声明。那么其经济体系在目前的状况下呢，其实已经是弱于美国美联储和美国白宫政府在过去的一段时间里推出的任何财政政策和货币政策。所以说呢，澳联储呢在未来可能会有所行动。美国方面的拜登政府呢也基本上坐稳了目前的执政啊，也是开始商讨进一步的在疫情背景下的货币和财政的刺激计划。所以说澳洲政府看到这样的一个情况之后呢，可能会进行一定的政策上的调整。过去我们也是考虑到澳洲政府可能在未来继续加大国债的购买力，那么可能会继续向市场投放1000亿澳币的流动性资金，对澳洲的股票来讲应该是一个不错的利好。还有一则消息呢，就是今天早上摩根斯坦利目标价对于 CSL 呢降到了272澳币左右所以说呢，对于我们持有 CSL 的华人投资者来讲，要适当的审时度势然后看一下 CSL 到底为什么被降了目标价格，到底是因为疫苗，还是公司的基本面发生了变化，还是说受到了疫情血清血浆的采集受到了阻碍，未来的潜在消费者出现了减少。那么回到我们刚刚的话题散户逼空机构这样的一个情况背景下呢，它跟2008年是不太一样的。2008年呢，大部分的玩家呢都属于机构投资者，那么机构呢把资产包证券化打包卖给散户，最后呢机构跑路了相当于这样的一个状况。但是现在反过来是散户运用金融衍生品、金融杠杆和期货来压空机构投资者。所以说在目前的背景下呢，我们要对于澳洲自己的华人朋友来讲，要保护自己的养老金的资金和保护自己的投资组合，那我们应该怎么做呢如果出现未来机构反扑，或者是美国市场出现巨大波动开始快速下跌，那么我们 GoMax 呢也是分析团队给到大家9个对冲的方案。那么今天呢，我会给大家简单的讲前3个，非常简单。那么如果是大家想要知道后面的6个丰富的投资对冲策略呢，可以随时和我们取得联系。那么第一点呢，就是做空澳元对美元。我们都知道澳洲呢，澳币在过去的5、6年之前一直是全球发达国家中高息货币，因此呢投资澳元的产品或者资产，最终呢大家可以获得稳定的无风险收益率，这在国际资本市场上非常受欢迎。但是呢，随着过去的3、4年时间，澳洲的经济开始衰退，并且呢，铁矿石除了铁矿石以外的其他出口行业呢都被中国政府限制了，因此呢，澳元的利率也是一降再降，在国际市场上已经不存在套息这样的交易属性了，因此呢，高息货币就变成了低息货币那么澳洲的竞争力对国际资本来讲是显著下降大家也可以很明显的看到，有同样的国际资本，他宁愿投资美国、投资欧洲，也不愿意来到澳洲，只有2000万人的市场，太小了。所以说呢，做空澳元其实也是代表了我们对中澳关系短期内不看好，对全球的贸易复苏不太看好。那么并且呢，澳洲呢已经是从高息产品降到了低息的货币对，所以说呢，这个产品呢可以随着市场的
风险增加而开始出现下跌的大概率下跌的可能性，所以说大家可以适当的考虑做空澳元对美元来对冲自己的投资组合。那么第二点呢，也是货币对啊，我们刚刚讲到澳元对美元，那么另外一个产品呢是澳元对人民币，做空澳元对人民币呢同样是会有一定的利息收入。什么意思呢？就是我们相当于把澳币卖掉了在澳洲卖掉了换成人民币，然后存在中国的银行里面。那么在澳洲呢，我们介入澳币的成本可能只有 0.25% 或者 0.5%， 但是放在中国以人民币存款存在中国银行里的利息呢可能是三点几。因此呢，做空澳元对人民币每年我们会有 3% 以上的利息差所以说对于中长期投资者来讲的话，当我们是华人又了解澳元对人民币的价格波动范围，所以说呢，这个时候如果在5块钱左右附近做空澳元对人民币，那么长期会获得将近3%的利息差收益。并且呢，如果是澳元的波动幅度更大，澳元对人民币呢很有可能从5块附近继续跌落到4.7、4.8。随着国际形势国际经济形势复苏的预期逐渐延后，那么澳元的压力也会逐渐增大，所以说做空澳元对人民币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并且大家更熟悉，风险更低。那么第三点呢，依旧是汇率上，我们可以选择做空欧元对美元。那么这个产品呢，也是可以获得一定的仓息就是正收益，每天都会有几十块钱或者几块钱进账。那这样的产品呢，也是基于欧元区目前它是作为一个整体对疫情的防范作用、防范能力呢，没有单独的个体国家更有效。所以说呢，疫情在欧洲可能经常会出现反复，对欧洲经济的复苏起到负面影响。另外呢，英国方面脱欧之后呢，英国的很多企业、欧盟的很多企业要重新审视在欧盟的投资份额以及呢未来的发展战略。这样的一个长期规划会导致欧盟在国际市场上的竞争力下降。第二点非常关键，就是欧洲央行已经明确表态，欧元现在价格过高。我们知道欧洲很多企业基本上是制造业为主，包括奢侈品行业包括汽车行业，那么他们都需要在国际资本上国际这个生意市场上就是说制造业市场上取得更激进的订单或者是消费者或者客户，那么他们必须要压低欧元的价格，才使得其在国际资本市场上更有竞争力因此呢，欧元走弱是央行和欧洲企业目前非常急需的一件事情。那么后面呢，我们还有一些策略是在股票市场上或者是利用波动指数、风险指数来做对冲，保护我们的投资组合。那么所以在澳洲的华人朋友呢，如果是对之后的极简还有兴趣的话，欢迎和我们联系。